各位粉丝大家好，欢迎收看《理财最给力》，为你的人生财富加能力。我是阿格力，今天呢要跟大家分享啊，你们期待已久 ETF， 而且这个 ETF 今天特别来宾，我们之前在网络上有那个开赌盘嘛，所以今天来开牌。我们先来看一下之前下注的结果是怎么样哦。Heidi 他就是说，要来赌鸡排哦，他赌说这一集啊，来跟 Jenny 搭配的人会是谁？男嘉宾有他觉得是，可能是雀佑上老师啊，还是怪老子、陈崇敏、施生辉等等。他说不可能是古鱼啊，所以我们今天就来揭晓说，这群网友中啊，到底谁该请吃鸡排哦？所以先讲那个来宾之前呢，我们先来看一下纳斯达克的一个指数啊。纳斯达克在上礼拜其实已经是连四跌这样的状况，周跌幅啊有到 4% 这么多。所以呢，为什么科技股这一波这么不好呢？我想跟几大龙头科技股的跌势有关啊。我们可以看到，不管是微软啊，还是说亚马逊，甚至于说到苹果等等，其实跌幅啊，我觉得都不太轻像苹果下跌有 6.5% 左右，这么大的一个跌幅，所以呢，科技股到底该怎么样去看？这个就是一个后续很重要的议题了。因为我们之前的节目中有跟大家聊到嘛，其实美股这一波的上涨其实是跟科技股有很深的关系。那之前 Jenny 有跟大家介绍到 QQQ 哦，这档科技股的 ETF， 所以如果你要逢低布局的话，或许这个时候可以是一个考量的时间点啦。那科技股跌这么凶，我觉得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 Intel 嘛，因为 Intel 大家知道说，它的良率出了一个问题，你看它上周是跳空大跌这样的状况，跌了 16% 的，不过就爽到谁？就爽到台湾的护国神山台积电嘛。台积电像我最近也有买，不过这几天震荡很大，晚上都睡不着。第一次觉得说，会睡不着的股票居然是台积电。不过倒不是因为担心它的基本面不好，是说，晚上的时候看到 ADR， 哇，连续几个交易日嘛，连续两天。都涨超过 10% 以上，就想说隔天早上应该是爽了要死，所以晚上就有睡不着这样的状况。不过呢，由于疫情其实在美国还是不受控制这样的一个情形，全美的确诊人数已经超过470万人特别是在佛罗里达这个地方有到40万人。我觉得美国人真的是很有种要钱不要命啊。那个佛罗里达这么严重的地方，迪士尼还是继续歌照唱舞照跳这样的情形。可是呢，这个会后续会不会造成更进一步的经济上的动荡？我觉得这是值得大家去观察。那从美股的纳斯达克拉回台股的话，其实台湾大家知道说，其实科技股占了台湾很重要的一个比重啊，特别是电子股是一直是台股里面的主流啊。我们可以看到说，其实这个普遍来看高价股的反应在股价上的反应似乎不是太好，尤其是越贵的高价股，你看5000金。大力光啊、矽力、翔硕、信华到普瑞等等啊，其实跌势都还蛮重的一个情况，所以呢，台股之后我觉得大家也要多加留意，尤其这个盘其实多空不明，而且常发生一件很奇怪的事，年初熔断，然后呢，台积电在这个礼拜又连续两天涨停这样的状况，所以我觉得大家真的要多加留意。那之后这些散户该怎么样去操作？我觉得可以。根据我们今天的节目去做进一步的了解之后，要好好来想一想你之后该怎么样去进行。那现在其实是一个全民买股的时代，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聊美股的话，美股负委托今年多了非常多的人，上半年统计啊，负委托有效交易户就有到192万。那192万是怎么样的一个数字呢？较去年的年底相比增加21万人。所以今年你听说台股很多人开户，其实不只是台股连到美股投资都很多，而且这里是统计副委托的一个资料。那在副委托里面呢，其实以美股来说是最重要的一个市场，所以我们在节目中等一下也会跟大家分享，美国相关的一个投资的资讯，美股就占了这个副委托的有 73% 这么大的一个比例啊。而且我觉得今年真的是特别的凶猛啊，不仅台股的成交量日均在2000以上是一个常态，而且你看到副委托的成交在上半年已经到了 1.75 兆这么高的一个金额，全年有预估有3兆这样的一个状况所以今年的市场真的是非常的热。那不仅是美股的 ETF 跟个股受了青睐，我们回到台湾的话，台湾的 ETF 0056也是上演了很大的一个惊奇其实0056你如果从它过去填息的一个天数来看，其实125天平均就能把息填完，而且殖利率大概都有到 5% 左右。那首先也要恭喜这30万人，因为在过去我觉得
在我刚开始学投资的时候，其实当时候大家还是习惯当冲啊，什么隔日冲。可是现在新手其实还蛮聪明，一开始不会投资人，至少他会想去买 ETF， 甚至金融股，不管赚不赚得到钱啊，但是至少是比较能防守这样的一个状况啊。哦，所以在今天的这一集要帮大家特别准备的，我不管你是要玩美国的，玩台湾的，龙五哦，这集龙五就是台美 ETF 的一个对决。那首先呢，我们现在来揭晓一下我们的特别来宾。到底这一集是谁呢？哦，到底谁要请吃鸡排？海底要请吃鸡排吗？我们欢迎我的古宇老师。嗨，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今天的一个特别来宾啊。听说有那个要请吃鸡排猜错了，是不是？他唯一猜的不是男来宾的人，就是你。唯一猜的齁，那我知道了，这个制作单位的话肯定是故意的啦，就是看好你今天的口袋非常的深厚，请你要把鸡排给掏出来啦。哦，谢谢 Heidi 好不好？你要捐几份金牌随便你捐哦。那到哪里领取？你再留言告诉我们。那第二位当然就是大家熟悉的我们的美股的 Hebe Jenny。嗨，大家好。啊，那我们在节目一开始先要来问一下古鱼啊。古鱼，听说你号称是不看盘投资的创始人，是没有错。你居然敢讲那么大的一个话？当然了，不看盘投资的创始人、啊。你知道这是为什么吗？为什么？因为很多人投资啊，他一开始都是一定是从看盘开始的，包含阿格力，你一开始做投资的时候，你刚刚不是讲说你可能是做当冲啊，做波段啊，對對對，然后每天盯着盘看嘛，然后感到每天很焦虑嘛，对不对？我最后也不看盘，可是我不看盘，因为输钱还不是没看。可是你知道吗？其实我跟你们的状况不太一样，我从上班的第一天我就不能看盘。哦，你知道为什么吗？為什麼？因为呢，其实我一开始工作的时候是在那个科学园区里面上班。哦，那科学园区里面有个它有个很特殊的地点，叫做无尘室啊。你手机要没收啊，手机要没收啊。第二个，那你知道吗？你今天进到无尘室里面，手机是封起来的，那你是不是进到里面去之后，基本上也没讯号，你更不要讲什么下单。你有些投资人的话，可能不太了解，在想说。哎呀，没事啊，我进到现场里面，我偷用公司的电脑继续下单，不是也可以吗？不好意思，管制的哦，管制的。那个进去之后与世隔绝，尤其是早期那个菜鸟工程师啊，早上出去，下午出来，星星跟月亮，啥都看不到，根本就搞不清楚啊。所以我基本上是没有办法在一边工作的情况下一边去看盤。哦，所以真的不是号称就对了。不是号称，我是本来就不能看盘。创始人是号称啊，不看盘是没有，是不得已的选择啦，齁，好不好啊？不过齁，其实呢，我们在这个过程里面呢、啊，其实我发现了、啊，如果真的要做好投资啊，不看盘真的是很重要啊。因为其实很多人都在这边猜一下，那边猜一下，在猜说他能不能去掌握到那个轮动的契机、嗯。我觉得这个是很难的。比如说，你看像前几天那个。谁能够料到那个 Intel 突然自成爆输，完全的认输哦，然后就传出说他可能要把单下给竞争对手。对，你知道吗？全世界就只有一间公司可以接他的单而已，就台积电，就是我们的台护国神山台积电嘛，对不对？所以消息一出，不是连续两天至少涨了10%以上嘛？请问一下，你有想过台湾市值最大的一间公司，竟然可以在两天内飙了一根涨停出来吗？虽然我有台积电，可是我当初买的时候也没有预期这件事情啊。对吗？其实我们都猜不到嘛，对不对？就跟我有满坑满谷0050一样嘛，我也从来没有想过它竟然有一天我差点看到它涨停的样子，我从来都没有想过。所以我常会讲说啊，投资真的不要猜，做好你要做的事情，这样子就好了。那古鱼还有一个称号，就大家知道说号称 ETF 的教父，是是是，没有错。那你其实你熟悉的主要是台湾的 ETF 是 你对美股的 ETF 熟吗？美股的 ETF 吗？其实呢，我对美股的 ETF 的话，大概就是那个主流常投资的那几档，基本上我还蛮熟的。因为其实我们在其实 ETF 这个投资工具啊，我敢说台湾第一档出现2003年，我就进到市场里面做投资了。所以其实让我对整个那个所以你真的教父不是真的不是臭屁的。对对对，台湾什么时候发第一档，我就那个时候就进去买。2003年我才好像国三吧，好像国三，应该是国三。这样子会暴露年纪，有这样不太好。男生越老越值钱。对对对，所以那个2003年出来之后的话，马上进场去做投资啊。不过你知道吗？因为第一档 ETF 那个基本上在台湾嘛，对不对？那所以我们在台湾做久了之后，其实我海外市场就碰的比较少一点。可是并不是我们不了解哦，好像海外有很多很著名的，比如说像 VT 啊、VTI 啦、QQQ 啦、BNDW 啦，其实那怎样啊？其实我们都是有去持续的做观察。那可是你知道吗？要去买这些产品哦，可能就要开海外账户跟付委托。我先把本端啊，啊，
因为、哦、以前 我坦白讲、哦、那个以前开户蛮困难的，你要特地请假然后去办，还要开那什么什么外币户什么的，我那时候觉得哦够麻烦的啦，又要换钱，然后又要换钱，还要干嘛，有够麻烦、哦、所以我那时候一开始我做投资的时候，其实我们就专注在台股的 ETF 上。哦、事实上最近几年的话台股 ETF 的发展也非常的兴盛、啊、报酬也不错 啊而且你看0050刚好今年台积电大涨哦，对啊、哦、你如果报台积电不就爽死了吗、欸、今年绩效要赢0050的个股其实还蛮难的、很少，其实很少，其实很少，我们常常讲说啊，那个 ETF 买了之后啊，至少你就赢了 80% 以上的人哦，这个是事实哦、嗯、不管你是从统计学的数字上面来看，还是呢你从交易的实务上面来看，这些都是一个事实、哦、所以除非 我常常会跟我认识一些投资朋友讲一句话，他说除非你要花时间去研究个股、嗯哦、不然的话呢，其实指数工具真的是你很方便的一个投资的选择，而且常研究个股还是一样不如预期、啊欸、其实不如预期很正常啊、嗯、因为我们坦白讲说个股的变化很大，好，比如说你可能在上个月的时候你觉得、欸、这个个股前途光明，可是下个月之后的话也许坏消息就跑出来了、嗯、那也许在下个月突然又变好了。事实上我们常常讲说个股投资啊，我们常常要有一个很长期性的一个看法，就是说啊，它未来虽然现在不好，可是未来会变好，你要很有把握。可是你如果对个股没有怎么投入研究的时候，你说你要很有信心的去做长天期的持有，我觉得那个真的是很困难，就比较不容易有信仰，因为你如果没有研究的话、嗯、你也不容易抱住嘛，上上下下很容易就被洗掉了、嗯、阿格林刚刚讲到关键字，讲到什么关键字？信仰 啊信仰、哦、我觉得投资、哦、真的是需要一个信仰的一个行为、啊、比如说你做短线的就麻烦你短线做到底、嗯哦、真的哦、那做长线的、哦、就长线做到底、哦、千万不要短线长短混用、哦长短混用，短线套牢就变长线投资、啊、我跟你讲那个不会成功的、哦、这个是投资人最常犯的一个通病，就是这个了、欸、我们在之前节目其实有跟大家分享，就是投资目的其实是非常重要因为你决定你要玩短线的，你就会锁定去玩短线的要看的指标嘛，对，没有错，那长投你看的指标是不一样啊、所以常常我在网络上看到两派的人在那边论战，我就觉得很好笑，很无聊啊。因为你们投资目的就不一样嘛。是是是。啊、所以像刚刚古怡讲的啦，如果你要求比较稳定的话、欸，其实 ETF 是一个、欸、很好的一个投资工具、嗯。因为个股其实真的很难掌握，就跟我们人生一样嘛。是，没有错。像古怡在理财达人秀，他也以为他那边是一哥啦，啊，鸡排妹上台就会跟他同台，没有，结果是跟我。谁想得到是阿格力，对不对？你不要再说了、哦，你不要再说，你知道你这样子说会吸仇恨值的，你知道吗？没关系，反正我现在已经。仇恨值已经满到快爆出来，已经没差了，烂到不能再烂。那既然是台美的 ETF 对决，现在就来问一下我们的 Hebe 啊，哦 ，Jenny， 终于轮到我了，对对，终于轮到。好 ，OK。大家知道说，你在过去我们节目介绍了很多的 ETF 嘛，甚至是一些大家比较不知道、没有那么知名的。那你对台湾的 ETF， 你有研究吗？或者是你觉得，有没有什么跟美国？ETF 不一样的地方，因为我觉得既然要 ETF 投资的话，我自己就是觉得说，就是用无脑投资法，就是完全我不用去思考的。所以不要骂古鱼无脑。没有没有没有，我的意思说，如果是我啦，对，因为 ETF 真的有很多种。因为像我自己，如果是在做美股 ETF 的组合的时候，我也会，譬如说大盘的 ETF， 我一定会占一个百分比。可是其他，譬如说趋势类的、主题类的，我就会把它用个股的方式，然后去做一个波段投资、嗯，然后来增加我的投资组合报酬率。所以我觉得台湾的话，我自己就是比较偏好，就是反正就是台湾50嘛。我就什么都不用想，反正我就是投资在50家最好的公司上面、啊、所以就台美的 ETF 选择不算不同，但是你的原则是一样的。我的原则是一样的，就是至少要一个、跟指数比较相关的，万一你选股有问题的时候至少不会落后指数。对，我觉得你一定要有一个核心的，就是你一个主要基本的持股，譬如说我如果在美国就是 VT或者是 VTI 或者是 SPY， 这个就是完全是跟整个大盘是联动的嘛。那其他的这个东西是我完全不会卖，我就是追求一个长期成长报酬。但是如果譬如说某一个趋势科技，譬如说像 5G 啊、云端啊，或者是金融科技啊，我觉得这个是有一个产业趋势的、嗯、但我就把我的那个投资组合分成各个部分，然后去投资在这些主题型的上面。所以你如果对于某一个科技产业或者是某一个新的经济体有兴趣的话，你也会去买那种 ETF 吗？对，我就是如果有人他不懂，他不敢去买一些高成长股的话，我就会建议他去买这种趋势。就像你之前在节目介绍大家去看 QQQ 一样嘛，如果对美股的科技股有兴趣的话，对，因为我觉得你去观察这些科技的 ETF 有一个好处，因为他去筛选这些公司里面，你去看它的成分股，这些一定也是在该领域表现比较好的。那如果你想要投资个股的话，你也可以从这些 ETF 里面去找、嗯、因为美股的公司真的很多，有的时候你不知道就是到底要从哪一支公司开始找起的时候，你就去找 ETF。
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来考这两位了，就台美的 ETF 真的要来大 BK 了，就两位啊要来分享一下他们看好或者是持有的五档的 ETF 来跟我们分享。首先先请 Jenny 啊， Jenny 你是推荐哪五档？在古语老师前面，我就觉得有点紧张、啊。不不不，千万不要紧张，对对对，因为他是教授等级嘛、嗯，我先问你啊，就是说我先问你，不然他讲完，怕你就不敢讲。对，有可能。其实我刚刚听 Jenny 讲完之后，我刚刚心中有个念头，有什么念头？我马上跟 Jenny 换一下 line， 你知道为什么？你是为了把妹吧？不是把妹。我发现我们的投资的想法完全是一模一样的嘛。啊、对不对？可是我觉得你，我刚听你讲完之后，我觉得是完全不一样、欸。不会，不会，起手式，不会，完全都是一样的。因为刚刚老师在讲的时候，我就一直冷汗直流，什么不要短线操作，我说、哎、我常常短线操作，不要盯盘，哦，我晚上都在看盘，我就觉得，因为他算是全职的投资人了、啊，专门在炒股的。没有，我没有专门在炒股，他在投资。他的炒股跟 ETF 是同步进行啊，同步进行哦。哦，这是混搭型的，混搭型。那 ETF 你要不要证明你真的是有在观察 ETF？ 我真的有在观察 ETF， 就是我之前每次都一直重复。如果大家现在要去买美国的 ETF 的话，你一定要从大盘的 ETF 开始买。哦，就符合你刚刚讲的原则，对，从指数开始。现在股市一定是在高档，这个是大家不会否认的嘛。然后你去看大盘，譬如说像 S&P 指数。S&P 指数哦，过去这一个月其实它是一直在震荡，就是在一个区间整理。所以你如果在高档进去的时候，像之前有一个粉丝就跟我讲说，他六月啊，感觉已经被洗到怀疑人生。就是如果你是用一个短期的思维去看 ETF 这个东西的话，你一定就会觉得说，哦，我怎么投入进去之后我都没有赚到钱、嗯？可是其实 ETF 你应该是追求一个长期稳健的报酬。所以你现在如果要买的话，大盘的 ETF 是你进可攻退可守嘛，如果今天大盘在整理之后往上突破，那你也可以赚到钱，如果往下的话，那你就可以慢慢去摊平你的成本，然后追求一个长期的报酬。所以关键其实还是在你投入的金额，不要一次的投入这样就好了，就是分批买进。如果你现在高档，那你就把它说，欸，我现在可能有多少钱，我就直接砸进去，那这样子你就是、嗯、一定有很高的几率会亏钱嘛，所以我第一个就是推荐的就是 VTI， 就是 VTI 整体股市的啊，反正就是大架构了啊。今天你的投资其实逻辑刚刚讲很清楚，大架构上一定是一个指数为主的 ETF， 对，没错。但是如果之后啊有拉回整理的话，其实你就可以再搭配 QQQ 这一档 ETF， 之前我们讲到 QQQ， 因为它就是对啊，就是反正最强的科技股都是在 QQQ 这里面嘛。那如果今天这个科技的趋势，它不是一个短期会结束的东西。那如果它拉回，你再去布局的话，其实你还是可以做到一个大趋势，就是一个未来的一个展望。嗯、那我就觉得说，哎，这两个就是作为你一个就是核心资产一个很重要的部分。像我们刚刚有讲到纳斯达克，其实在上礼拜是下跌这样的状况。那如果是想要逢低的话，又不知道怎么选股。那 QQQ 或许是一个方向，对，你就是先买一点点。我有的时候就是觉得说，有些人就是说我要等跌的再买，跌的再买。可是你永远都不知道什么时候会跌，对、啊，永远不知道跌啊。那你就先把你的资产可能分成几个部分，我先买一点点。这个资产它的涨跌是不会对你的，譬如说生活啊，或者是你的资产造成很大的影响的。嗯哼嗯，而且你拥有这个资产之后，你看待这个东西，你的心态也会完全不一样。而且你会比较去关注说你的钱现在目前的状况是怎么样。哎、欸，我就觉得这蛮有道理，就是跟考期末考一样嘛。没有考期末考的时候，你是不会念书的，所以你手上没有持股或没有买 ETF 的时候，你也是不会去赚。就像你没有去买那个539的彩券，那个昨天那个乐透的彩券，你就不会去看开奖、欸。像我就没有看，我也没有看，对，因为我根本就没有买嘛，我知道我不会中奖。我还沉浸在那个台积电上涨的喜悦中，然后本来想说要去买一下威力彩，结果就忘了。对你讲这样很好，因为你们都一直 focus 在台积电的部分。其实上礼拜五有一档股票涨了 16%， 跟 Intel 也有关系。哪一档 ？AMD。AMD 对、哦，他也是因为 Intel， 他就说他的对竞争对手做不出来嘛。那刚好我有持有他，所以我看大家在开心台积电涨很多的时候、嗯，其实 AMD 其实也是有一个不错的涨幅。那如果不知道怎么选的就買，对，你就买 QQQ 嘛、哦。那你这样也等于是部分持有他这样子。好、哦，所以刚刚第一个是指数的嘛，第二个是比较个股类型的这种。ETF， 那接下来呢、嗯？接下来我觉得就是可以做部分资产配置的，因为我知道大家最近贵金属的价格非常恐怖，黄金、白银啊，其实都涨得很多。那其实我在去年的时候就有在粉团说，你慢慢的把你的黄金作为你资产配置的一个部分。其实不是说你要去追求什么很高额的报酬，因为黄金第一个它就是有一点避险的功能嘛。第二个就是现在 QE 量化宽松，譬如说货币在贬值的情况之下，黄金其实它对价的就是美元，所以美元跌的话，其实黄金的价格本来就是会持续去上涨的、嗯。但是我觉得你这个 GLD 这一档 ETF， 你不要去配置太多，就是比重不要太高。你会建议大概几成？我觉得大概5%到10%就好。5%到10%对，就是等于是也是一个长期持有，可是就是
等于是帮你的一个资产做一个平衡的方式啊，嗯嗯，我觉得就是你也不要觉得说哦，我一定要去赚，因为像有些人贵金属他买 GLD， 他会觉得说我要去赚一个很短期的波段的报酬，但是其实你去做贵金属用 ETF 做的话，其实你不会得到你想要的结果。通常做贵金属都是做期货会比较多一点。所以如果买贵金属的 ETF 的话，主要还是在防御这样子的一个考量。对，我觉得是就是加入一点点，我觉得可以做一个防御，然后剩下两个。剩下两个就是我说的主题型，其实主题型我们之前已经讲过很多了，像什么行动支付啊，或者是网购啊。那今天我就讲一个云端的云端运算 ETF。最近云端好像股票都跌得蛮惨。对，最近云端股票都跌得蛮惨。你讲很好，所以我们就是要危机入市，因为你去看，其实不管是股价形态，或者是其实很多公司，它在这一段时间它真的是已经涨太凶了。但是你说云端现在是不是只是一个刚开始发展的一个产业？其实算是一个趋势，未来似乎也不太会改变。慢慢的，很多公司它都要，譬如说要转往云端去服务啊，或者是有那个数位转型，那其实都会用到云端的这个功能。所以你如果在拉回的时候你去做布局的话，其实我觉得就是比较好，不要去追高。其实你应该是趋势产业，你应该是在它拉回的时候去布局。哦，所以这档云端运算 ETF 叫什么？对 ，SKYY， 它就是专门是针对云端运算的一个公司。像第一个就是为什么第一个是 Amazon 跟 Microsoft， 就是因为它是做云端平台的嘛。像AWS 啊这些，其实它都有做。所以其实你买这档公司的话，你会买到大公司，也会买到高速成长股，比较小型的公司。那你也不用花时间去研究，反正我就是看好这个产业。听起来蛮稳中求胜的一档配置啦。对，是的。好，最后一档。最后一档压轴是什么？最后一档就是。我还是要顾及到就想要领息的朋友哦，对，在台湾也能不能领息是很重要一件事情。虽然就是说很多人会觉得说买美国的 ETF 它会要扣 30% 的税，可是因为我觉得还是有一些好公司它是值得长期持有的，而且美国有一些股息成长的公司，它是股息是一年发的比一年还多。譬如说我今年可能发一块，我明年可能成长 6%、嗯、那我就变成发 1.06 块，就是慢慢，所以你这样累积起来长期之下其实是还 OK 啦、只是因为美国它的成长股太多了，所以如果你去专注在股息成长这一块的话，你会觉得说我好像在资本利得上面可能赚的没有人家多，有一个相对剥夺感。对，所以我介绍这一档就是它是高股利但是低波动的，就是它可以帮助你也是去缓和你整个资产的报酬，然后听起来投资这个情绪上会比较稳定一点。对，那目前的话它的殖利率大概是 4% 左右。那这 4% 在美股算是还蛮高的。对，因为现在美股的殖利率大概就是不到2嘛。对，所以你这个 4% 的话其实就是算是一个还 OK 啊，我觉得还不错。他都投资哪一些的标的啊？他投资的标的就是其实这些公司我平常比较没有研究，比较有研究有一档最近比较红的道明宁能源、就是巴菲特有去买了这家公司的资产、天然气资产，所以也包含了。对，那这家公司未来呢它的主要收益其实会在公用事业，那公用事业大家就知道其实它就是一个收益比较稳定的。对啊，我看里面也有 AT&T 这种 AT&T 就是对电信公司，它其实就是有护城河嘛，然后未来 5G 其实它也会有受益，而且美国的那个电信业者不像台湾的电信沙尘这样一团乱。对，没错，它其实 AT&T 跟那个 Verizon它就是其实就是美国最大的两家电信公司、那它最近公布财报，其实财报表现其实也比预期来的好。对、所以我觉得在未来可能就是还是会有成长性，然后又有稳定性这样子。所以如果大家喜欢配息的话，就去买这个。这档就是 SPHD。SPHD 哈，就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对，给大家做一个参考。Jenny 分享了五档美国的 ETF， 从指数啊到科技类，以及到主题型跟配息，全部都兼顾了。你今天是看起来是真的要给股鱼好看的。没有没有，我今天就是充分准备，就是来应对大师。我没有看到你准备 ETF 准备这么多过。真的，我就很之前都没有那么认真。好，接下来就要问股鱼啦。OK， 五档，你要不要自己帮我们揭晓一下？OK OK， 五档五档。其实呢，我觉得啦，现在台股的投资人真的非常的幸运了。像我以前我要做投资组合的时候，个股一档一档买啊，你要去自主 ETF， 自主 ETF 嘛，你看你要自己去考虑啊，产业的搭配性啊，风险的波动啊，报酬率的稳定啊，一档搞下来累死人了。可是现在 ETF 很方便哦，一档就帮你把整个投资组合都包好了，甚至你可以针对你想要的主题去做一些选择哦。那而且呢，也不止台湾啊，其实现在在台湾市场里面可以买得到 ETF 哦，你要进军海外都可以哦。所以我想说，所以你说现在的投资人是非常的幸运，以前我是没得挑啊，现在是太多可以挑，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那你帮我们挑一下。OK， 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哦，在整个选择上面来讲的话呢，来，我跟你讲，这两档
0050跟0056，它有另外一个名称叫啥，你知道吗？叫什么？国民基金啊。国民基金，大家都有的对啊。大家都有啊。哦，那换句话说，就是说你今天在台股市场里面投资，一定要有这两档啊，不然你怎么能够称得上你爱台湾呢？对不对？那我是不爱台湾的，我都没有，你都没有吗？没有，我有台积电，然后台积电爱台湾啊，你有台积电就爱台湾的嘛，对不对？所以你看哦，像0050的话，像前面有讲过嘛，就台湾市值前50大嘛，对不对？像台股市场里面有两个 G， 一个叫台积电、一个叫联发科拥抱5G， 有没有一档全包？双 G 都有，双 G 都有嘛，对不对？那种高速动能就来了，有没有？0056台湾高股息这一档啊，我跟你讲，这一档很多人嫌贵，就跑到市场里面呢去买了一堆其他的高股息的 ETF。来，我这边有跟观众朋友讲。如果有兴趣呢，你可以到我的股鱼网里面去看。我最近刚整理了一份资料，帮大家整理了。整理一份资料就是说，台湾市场里面你可以直接买得到的六档高息的 ETF PK， 对不对？完全的 PK。来，我一个答案就一个答案，0056，始终就是 number one。为什么？因为呢，你看哦，它的殖利率平均大概超过5.5%，对，而且呢，它最近一年的累计报酬率达16%。你知道吗？高殖利率最大的问题是什么？你有可能领了息，但是赔了价差。对，大家最担心的是，但是没有意义的嘛。所以我们在做这种高息投资的时候，一定要记住一个原则：你今天的你的报酬率一定要比你的殖利率稍微高一点，你才算是真正有赚到啊。对，不好意思啊，这填息。台股市场里面这六档，只有两档哦，它报酬率高于殖利率，一档是56，一档是56，另外一档的话呢是那个元大的高息低波。全市场就只有这两档，其他的都是领了息赔了价差、哦、你这不是在浪费时间吗？对不对？你要领息赔价差，你不如把钱放定存就好了，神经病嘛、欸、对不对？而且我最近看到有一档那个也是高股息的 ETF 不是一开始上架就溢价，然后就一路往下跌，对吗？就一路就往下跌，就跌下来了嘛，对不对？所以其实我们常常会讲说，有些新产品刚上市的时候，忙丁丁哈，那个不要去追啦，哦，先放到旁边，眼光看一看这个旧人，哦，不要老是看到新人笑就忘了旧人。你知道旧人是很棒的，旧爱还是最美，旧爱还是最美嘛，对不对？找了老半天，结果最好的那个一直在身边，哦，对不对？哦，看起来古鱼是很专一的老公哦，啊，专一啊，对不对？所以这两档，哦，我们坚决告诉投资朋友，你要投资台股市场，挑这两档就好了，其他的不要浪费时间、啊。不过老师，这两档老梗啊，对不对？老梗嘛，有些人说老梗。好的、啊，那么新呢？啊，没关系，没关系。来，我们来看一下，下面还有一档、哦、叫做那个国泰20年期美债。哦，债券型的。哦，债券型的。不过这个东西啊，我要跟投资朋友讲一个概念，这是个买保险的概念、啊。哦，买保险，安怎讲？因为啊，股票市场上下下波动嘛，哦，对不对？那上下波动的时候的话呢，你有没有？有时候你有没有一个很有趣的想法？假设有一个东西，股票市场跌下来的时候，它反而是涨的，这样子不是很美好吗？而且可能那时候还可以卖掉去逢低买其他下跌的。对啊，那所以我们刚才讲说，投资的时候你也要放一点点避险型的商品在你的投资组合里面。像刚刚 Jenny 讲的是用那个黄金型的 ETF 嘛、啊？对。那其实除了黄金型之外呢，这种长天期的美债，来，我强调一次哦。长天期的美债，长天期，好不好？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很多人啊，他们对吼，以为只要买了美债就好了。哎、欸，有好像有分什么几年的，有短、中、长。短、中、长。对对，还有超短的。哦，反正他那个美债的话，产品我跟各位观众朋友报告一下，那个有0到1年的。有3到5年的，有7到10年的。0到1也太短了吧？债券0到1 哦，零到一年就是你买的，它里面的这些投资组合就是今年就到期的产品。哦，那还有这种20年甚至25年以上的，你今天如果要在股票市场买保险、嗯哦、不好意思，一定要选长天期、哦欸、因为两个的波动会几乎接近相反。哦，股票涨它就会缓跌，股票大跌它就会大涨。哦、所以这个叫做买保险的概念。那至于短天期的、哦、我觉得你把它当成定存看就好了。嗯嗯哦、那零到一年呢基本上跟定存一样，因为股价不会动。哎、啊，没讲啊，像我跟股鱼这种都是长的，就买长的就对了。哎、欸，对对对，买长的、哦、来帮自己买保险、哦。那另外的话，当然了，我们有些投资朋友他喜欢稳定收息嘛，至少心安，比较心安一点。对对对，心安嘛。然后最好呢，有时候你说
买股票市场的高息、哦、感觉波动上上下下，对啊，还是觉得说那个还是股票啊，那没关系，有一档叫做那个公用债、哦、就是这种公共事业的嘛、哦、比如说水电业啦、嗯、比如说假设我们的台那个台电发了一档债券的话，你有没有觉得买了 台电的债券心里就稳了，至少觉得好像不会倒，对嘛，台电倒了还有台湾嘛，是不是、嗯、这是很严重、嗯、对不对，所以呢买了公共事业的话呢，等同你的所有食衣住行需要用到的东西全部都包含在里面了，心安心安，而且它都是重点是这种都是收现金的事业哦，所以呢你的息不会有呆账啊，就是稳稳的领哦，所以这个是收息型的一个组合啊，最重要的来的就是下面的。其实呢，你除了趋势、欸、哦，这是趋势型的。好、哦、像趋势型的话，像我们刚刚有讲到嘛， 5G 嘛，像 Jenny 刚刚有讲到云端嘛。其实呢，我对 5G 跟云端呢、啊，我想到了另外一个关键字是什么嘛？骇客。骇客。哦，真的骇客，因为我跟各位讲哦，我以前是在科技业上班的，而且我在离职前的最后一份职务是做研发主管。所以呢，我常常去接触很多跟科技相关的技术发展。那我们会发现呢、啊、5G 导入之后会出现一个现象，你的数据资料会暴涨数十倍、哦、然后呢每个人都依赖云端、嗯哦、那你依赖云端之后一个问题就来啦，像我最近呢就很有感，我打开那个 Google 浏览器老是给我挑一个讯息，你今天呢你的账号密码可能有被骇入了 哦，所以请你一定要去改什么密码密码密码的，而且你点开一看发现呢、啊、哇，不是只有一个网站啊，十几个网站啊都被骇入了，我们看了马上都觉得心里很不安、啊欸、而且今年有很多那种新闻是名人的什么 Facebook 啊、嗯、或者是他的粉专、嗯、就被关了，就被害了嘛，甚至之前比特币最惨啊，什么、嗯、什么交易所里面账号密码被入侵了，结果里面全部被搬光了，结果很多交易所因此就破产了嘛、嗯、所以你说如何防害是不是很重要，对、哦、所以呢像呢台湾呢有一档唯一就是专门针对治安主题的唯一的、哦、唯一的、哦、唯一的 哦国泰网络治安这一档，它是专门就是在 5G 时代来临之后呢，它的投资标的放在那些跟网络防护相关的概念股上面、哦、比如说像路由器的啦、防火墙的啦，还有一些防毒软体的啦，大家都偏重在这一些、嗯、而且那些标的物你一世人可能都不会听过的哦，是这样子、哦、你因为你知道吗，我们常常讲说投资啊买美国、哦、我们都以为那个科技实力美国世界 number one， 对啊，对不对，不是吗？不是这样子吗？当然不是咯，有一种科技实力世界的 number one 不在美国，在台湾，不是不是在台湾，有什么烂什么烂梗在哪里，在以色列、哦、以色列以色列、哦、你知道吗、嗯、像那种顶尖的防毒软体啊，顶、哦、尖的这些治安防护的公司啊，其实都在以色列这个国家、哦、这样听起来就是如果你想投资也比较困难、哦、非常的困难、哦、非常的困难，所以你透过这一档的话呢，你就可以得到一个安全的保护、哦、所以国泰网络资安它主要是投资以色列的一些公司，对对对，因为它是因为它其实因为资安的这种公司的话以那个以色列的公司比较多啦、哦、所以它可能在前几个配重上面的话都在以色列、嗯、但是美国的公司也有、哦、但是相对来讲的话它的权重就会比那个以色列会来的低一点、欸、这样听起来真的很不错、哦、嗯，没有错没有错、哦、所以刚刚古爷跟我们分享了 ETF 除了大家熟知的5056旧爱还是最美以外，没有错、欸、如果你要一点防御型的、嗯、去买一些比较长天期20年期的公债，那如果要比较心安一点去买一些事业、公用事业型的这种 ETF， 那如果想要主题的话，像刚刚古爷有跟大家分享到嘛、就资安其实是一个问题啊，现在大家什么重要资料都放在网络上的话，那这个势必是一个未来一个需求，那国泰的这个网络资安的 ETF 就值得大家去做参考啦。哎、欸，古鱼，我这样要问你一个问题了。那、如果我档都想买、那怎么办？我要怎么样配置？怎么配置吗？对，哦、其实呢，我会跟各位观众朋友做一下分享、哦、今天呢，我们在做投资的时候，一定要有个概念，你要有一个核心投资的概念，跟一个卫星投资的概念、嗯哦。那在我们这些产品里面的话呢，你知道核心投资是哪几档？啊，一定是5056嘛，5056跟美债啊，这是核心投资啊。什么叫做核心？今天你要进股票市场就是一定要有什么都可以不要，这三档一定要有、基本配备、哦、这是基本配备嘛。那下面这两档的话呢，其实对我来讲这个叫做卫星型的投资，也就是主题型的投资、哦、那你如果今天我今天会讲很实际的问题、哦、假设你今天你有100万要进到市场里面去，很简单，
哦，如果你还年轻，这边至少放个70%，哦，因为这是你最重要的。我们刚才讲说，主题好坏哦很难预测，哦，但是呢，大盘的指数的话呢，几乎年年都在往上做成长，所以呢，这种往上成长很比较确定的，一定要好好的掌握。所以这边要放多一点。对，哦，那下面这边的话呢，就是剩下的30%，剩下30%很简单，你如果今天比较冲的，这个买多一点嘛，对不对？你今天比较保守的，就这个买多一点。就看个人个性去微调。对，就看个人啊。其实我们常常讲说，那种投资啊，是一个蛮个人化的一个想法。好，你今天不太可能说，我有一个投资的数字、投资的配置的话呢，一体适用在所有人。我觉得这个蛮困难的。不行啊，网络大家那个酸酸都需要老师们负责啊。啊，都要老师们负责。那如果这样子的话呢，那这个非常的困难啊。好，因为我们负不了责啊。因为其实呢，我们刚才讲说，有时候一个投资建议打下去的时候啊，有些人会觉得很不错，有些人会觉得很糟糕，这是因为我们对同一件事情的看法不太一样啊。哦，所以我们常常讲说，有时候在投资节目里面在做一些推荐的时候，我们都会希望说，在镜头前面的投资朋友最好是跟我的逻辑是一致的。如果是逻辑一致的，你听我在讲这些东西，你会觉得很开心，你找到了知音。可是呢，你如果跟我逻辑不一致的话，你说啊，这些人笑我的哦，讲什么东西啊，又听不下去。可是有些人还蛮奇怪的，爱看又爱骂。哎，欸，对对对，就一边看就一边骂，有没有？这也是还蛮奇怪的。哎，没关系啊，假设呢，你对我不满意，但是有娱乐到你的话，我觉得这也是蛮不错的啦。你真的是心胸蛮宽广，对你改观。好了，你等一下可以留一下LINE给他，帮你得分一下。好好好好好。那接下来啦，我们刚刚讲的都是理论嘛，接下来就要真枪实弹来看一下投资的一个绩效了。哦，所以两位啊，先请你们剪刀石头布好不好？这跟打球一样嘛，打球一开始打篮球也球先抛上去，让大家去抢球啊。好，你们先剪刀石头布，输位先讲，好不好？输位先讲，好，来，剪刀石头布我输一下，来面对咯。OK OK， 来，我们来那个面对一下哈，到底呢，我们今天挑了这些标的物啊，它的那个报酬率的状况，整个近三个月短期跟五年，哦，也算蛮长的，对不对？来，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我们一档一档接啦，因为有时候报酬率这种东西啊，总是揭开之后才知道它到底有多美好。哦，比如说像那个0050，哇，0050这么强啊！近三个月涨了22%。这三个月真的，哦，这三个月的话，只能以爽翻的来形容。哦，那如果今天的你的投资报酬率输给低于22.64%的话呢，我不知道你买个股的意义到底是什么，你知道吗？对啊，当然你如果你也可以反驳我，你跟我讲说，老师，我是看长线嘞，他现在虽然输，但是以后会赢。如果这样子，我也可以接受。但是你如果做短线的，如果做短线的自己看一下啦，有没有这个报酬率？如果没有的话呢，你在做心酸的哦，对不对？哦，那长线的话呢，你看它，如果看五年的话呢，它有77.93%，其实也是蛮强的，哦，这是非常强的哦。哦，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那个0056哦，我们都知道嘛，那个0056那个息配的多，报酬率就会低一点。哦，那我们来看一下，实际上是不是真的是这个样子？吼，哦，来，我们看一下，哎，哦，来。那个高股息的部分的话，近三个月它还涨了3%，我觉得也是很不错 所以这边的绩效，不管是50跟56是没有算股利，股利的部分啊，没有还原股利就对了。哦，这边股利还没有还原回去哦，还没还原就有这样的报酬。股利还原回去的话，其实报酬率会更高 哦。各位一定要帮我，那个记住哦，留意啊。对。哦，所以你看哦，他把时间拉长的话呢，他事实上他有72.96%的一个报酬率，这说实在也是非常的高。哦，那我们接下来的话看，哎，蛋姐，立秀蛋姐，美债啊，这个美国就是 Jenny 的专场 ，Jenny， 你要不要？你要不要猜一下？？美债近三个月好像没什么动，我记得。啊，没什么动，没什么动。因为你去看线，它其实感觉就是真的是很狭窄一个区间。五年的话，应该五年的绩效好难哦，那就20%吗？20%吗？哎。那个各位观众，你会不会这边听到 Jenny 讲20这个数字的时候，觉得心里正在嘲笑他？因为他讲那么债券会涨哦，还没给你，你先讲话不要太过分，好，对不对？要到之后再说，不是吗？因为很多观众朋友听到这边就开始内心有了鄙夷了，你知道吗？债券会涨。你是讲什么笑话？冷笑话的，我听啊，债券怎么可能会涨？债券就是收息的嘛。但是我们前面是不是有跟你提到了？长天期的债券，它就是个买保险的。对，买保险就很简单，股票市场涨了，它就跌；
股票市场跌了它就涨。那最近应该 不太好、哦、最近不太好、哦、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真的是这个样子、哦、来来你可以看一下等一下、哦、最近确实不太好、哦欸、可是也没有很差啦，也没有很差、嗯、它一直跌了 2.25%、嗯、但是呢是不是抱着美债就代表不赚钱呢？我觉得那投资朋友的观念完全是错误的。来看清楚，美债的话，如果抱起来也有接近 40% 的一个报酬率哦。哇，这样平均一年也是 10% 以上呢。哦，有没有？是不是也是非常棒的一个报酬率？哦，所以呢，我们刚才讲说啊，你在投资的时候不要带着先入为主的眼光去看你的投资商品、嗯、哦，因为时间拉长之后，很多投资商品都可以帮你带来非常优秀的报酬、欸。我以前都一直以为你戴有色的眼镜，后来发现你是正人君子啊，真的哦，都很公平的看待这些东西，哦、非常公平的看待啊，对不对？只要能够赚钱的，我都很有兴趣。然后另外一个话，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公用债，这基本上它也是算息比较高啦，不过我们坦白讲、哦，如果息最高的是这一档。好、哦，这一档的话呢，大概接近 3.8%-4.2%，但是可能投资人就比较心安，因为是公营事业的。哎，对对对对，公营事业的嘛。那我们来看一下，那公营事业的话呢，你看它在最近三个月呢涨了6%，然后呢，它在最近一年的话呢涨了17%。好、哦，那为什么它只有一年？哦、因为它上市的时间比较短、嗯、哦，不过这一年也好强哦。哦，这一年的话也涨了17%，所以请不要再说债不会涨了，哦，债是会涨的、嗯。反正我跟你讲一个概念。无论如何都比你放定存好很多、嗯哦、一定要帮我记住这个概念、哦、那最后一档的话就是0087、啊、对，大家应该最有兴趣的、哦、最有兴趣就这一档嘛、哦、因为其实它是今年才上市的、哦、那今年上市而且它上市的时间很糟糕，刚好在股票一直下跌的时候上市、哦、它是在那个三月大跌的那附近嘛、欸、对对对，刚好在那附近上市的、哦、所以呢大家那绩效干嘛绩效大家都想说啊，你在历史的高点发行然后立刻就遇到崩盘是不是就挫赛了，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来看一下，看一下，近三个月23.9%，怎么比0050还要强？哦，超猛的，哦，超猛的嘛，对不对？我们投资一个概念嘛，你今天如果是在做长期投资，你最喜欢看到什么？大跌，大跌啊，对不对？大跌就有大报酬嘛，对不对？那它刚好发行的时间，事实上呢，大家都觉得不太好，但是你用长期投资的角度来看呢，它发行的时间超完美，至少是相对低点。对对对，一买就跌，而且跌很多、嗯哦、那结果呢，反弹上来之后的话呢，报酬率非常的惊人，而且你看这个不到一年哦、喔，31%呢，不到一年、喔、哦，那甚至连半年都没有，它就有31.8%的报酬。你说这个标，你说这种东西好不好？当然好啊！哎、欸，这样我听你讲起来、嗯，整个都心动了，开始要舍弃个股，去把台积电都卖掉了啊！全部都照你这样子就好、啊、不，我千万不要这么说，千万不要这么说，你要回去仔细的算一下，也许台积电的话呢，它单一档的报酬率比这还高。好、哦，所以我们刚才讲说，投资的过程中啊，如果你不想选股，不想花时间 ，ETF 就好、嗯。可是呢，你如果有能力自己做选股的话呢，那其实个股它的报酬率是会比 ETF 更高的。就假设有选对的话，对对对，因为其实 ETF 有个通病啊，很多人在讲说 ETF 就是好的跟坏的揽社会啊、嗯，对不对啊？有人会往下拉嘛，有人是往上拉嘛。我不想被拉低平均的、啊。哎、欸，对对对，你就不想买那个拉低平均的，那其实你这时候就可以考虑用个股的方式来做投资。哎、欸，这个也是因为我一直比较没有买台股 ETF 的原因啊，就是说，哎、欸，看到 ETF 里面有一些自己不太喜欢的股票，我觉得我自己啊，个人是心理关卡过不去。我相信很多人会像我这样，不过。我上次有跟那个 Jenny 聊到嘛，如果投资美股，其实我反而会以 ETF 为主。为什么？因为台股毕竟那个股票比较少啊，比较熟、嗯、啊，美股啊，洗来洗去追啊，对、哦、，ETF 比较省力。那接下来就要来看一下 Jenny 的一个推荐的 ETF 的绩效啦。那我们也来比较一下，就是我刚刚讲的五档 ETF， 它近三个月跟近五年的报酬率，看美国比较强还是台湾比较强？对对对对，像第一档 VTI 就是美国全股市的嘛，那它近三个月是22%，那跟台湾50%差不多，跟台湾50%差不多，因为它是整个股市的，所以整个股市的一个起涨其实是从三月底开始反弹的嘛、嗯，然后五年的报酬率的话就是69.16%，哇，台湾50%比较强，有没有输了？没关系，丑一丑一，现在这个全美国股市赢不了没关系，我们可以用其他的来看。来看一看。那第二档就是 QQQ， 就是我说也可以作为核心资产配置的。那大家就知道说，近五年其实科技股的涨幅是非常惊人的。那它近五年的报酬率是147%，147%，对，有吗？有赢吗？有，不用比了，节目结束了。那大家知道、哦，这档录这个节目现在录到这边就可以结束了。鼓励你，先走了。我可以走了。大家要知道。
道，就是纳斯达克指数是美股三大指数里面第一个就是扳平今年的跌幅的。那它近三个月的涨幅是 30%。就是还 OK 啦、哦欸、就是还不错这样子。哎、欸、他好像對對對好像可还 OK 啊还好而已、啊、还 OK、啊。对就是大家、這個、对。不过这样讲起来也是有道理啊因为不管是 Apple 啊 Facebook 啊或者是 Google 这些我们常用的服务对、欸、其实都在 QQQ 的范畴。对你要知道就是 FANG 这几支股票、嗯、现在占美股就是 S&P500 的市值其实也是很大、嗯、那他今年反弹的时候其实也反弹得很凶嘛那 Amazon 现在都已经3000块了嘛 对不对所以我是说如果大家就是对这个趋势或对这些公司已经很熟悉了那你就不妨就是配置一点资产，然后到美国的科技股、嗯、对产业熟悉，然后但是又不想选股的啊，或者选 ETF 好像有点慢的，哎、欸，买这种主题型的好像不错。然后像黄金 ETF， 这个黄金 ETF 就是我说不要配置太多，但是你可以作为配置的一部分，就是它近三个月啊，它的报酬率是 13%， 就是算是普普，也没有说特别好，但是因为。黄金是最近就是这阵子它开始有比较明显的涨幅、嗯、所以就是如果你之后还是看好黄金跟资金就是宽松的状况的话你就还是可以配那黄金放长的话放长五年非常惨就是大概只有 8.29% 而已那不如买古鱼的那个债券型的对对对所以我觉得大家就是去选说你要怎么去配像如果你是要选债券型美股其实也可以选嘛如果你长天期的就是、嗯TLT 这一档、嗯、TLT 对那如果中期的话你可能就是可以去选一些中期的债券，那有一些人他会为了想要高息，像之前美股非常热，就是那个时候二月还没有崩盘的时候，很多人会去买一些垃圾债的 ETF，、嗯、或者是比较高息的配置。对。可是后来到了股市爆掉的时候，其实这些垃圾债的 ETF 都跌得非常惨，因为有很多公司大家都知道破产了嘛，付不出债息了嘛。那如果你是为了这个然后去买这些高息的 ETF 的话，其实反而对你的资产是一种伤害。对，所以跟我们在礼拜一燕莉姐的节目也会跟大家提到，这种高收益债，你不要看到名字高收益，你就兴奋过头了。你要知道说，哎、欸。高获利必定也是有高风险，因为你要知道，像我们买的这种长天期，它是政府公债，那政府其实是不会倒的嘛。可是你去买高收益债，它其实是跟公司，就是公司的资产啊，或者是它未来的现金流去做一个担保。嗯、如果一旦这些公司它付不出来，而且它为什么要给你那么高息？它要吸引你去买，一定是因为它很需要钱。那这些钱它有没有办法为你创造未来的收益就很重要。所以风险也是大家要去考量的一个部分。哦、对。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刚刚讲的云端运算的 ETF， 其实资安 ETF 美股也有、嗯，其实表现也都非常好，有很多三月到现在可能有成长个股哦，应该是成长，我们是以色列，成长超过 100% 以上的都有，你 100% 的，啊丢到旁边去了，不要了，你要知道、哦，哎、欸、等一下，我们这边没有那个达人秀那么有钱，对对对你不要打坏我们的手板，啊真的真的，好好我会好好保护它，好好保护，而且大家要知道哦，很多现在与那个。网络安全的公司也都转到云端上面哦，它提供一个平台，你不用下载什么，你不用去买它的那个套装软体啊或什么，你就可以直接就是在平台直接去登记，然后就可以去用它的服务。嗯、所以云端运算 ETF 呢，它三月以来它的报酬率是 36.8%， 就是还不错。就是，然后五年的话是 158.8%， 哇，好强哦！感觉这种科技相关的，就是美国啊，不要去买什么以色列，好不好？啊，没有啦，就是如果你是想要方便的话，其实古鱼推荐的这个国泰资安，其实交易上也是比较方便。那毕竟它才刚上市嘛，所以还不确定说未来绩效是怎么样。不过至少是符合趋势的一个主题型的 ETF。因为我刚刚还蛮想问古鱼老师，就是它那个国泰资安，它是比较多是硬体的公司。硬体跟软体服务的部分都会有，哎，都有。因为我觉得就是大家如果要去选的话，其实硬体跟软体都可以去涉猎。那软体其实有一个好处，就是软体就是我开发出一套软体出来，我可以卖给很多人嘛，长尾效应，那我的毛利就会非常高，那我的获利也会因为我的网络效应而慢慢的越来越多。所以我就觉得说，大家可以去考虑这一点，然后去投资这种趋势产业的公司。那最后就是我提到的高股利、高息低波动，对，因为刚刚古老师也有讲到高股利跟低波动的 ETF 嘛，然后美国其实也有。那这一档呢，其实近三个月的表现就是 11.28%， 就是如果你今天想要比较稳定的，那它的报酬率一定就是稍微低一点。但是近五年的话也是有一点惨，大概只有 28%。 哎，为什么会这样？因为它其实大家要知道，就是美股其实是很重成长的一个市场。如果今天大家的目光焦点都是放在成长股的话，自然这些价值股它可能就会被忽略掉。所以它的殖利率大概就等于它的报酬率，可以这样说。对，所以我一直觉得就是说，其实听完古语老师讲了之后，我就觉得说，如果你今天想要买高成长的，其实你可以多配置在美股。哎，这样一直听起来。可是你想要领息，你不觉得台湾的领息的公司真的比较好？超多。对，所以我觉得你可以这样去搭配。其实我觉得反而让你的资产更多元，然后配置风险更低。听起来这样五六确实是，如果喜欢配息的人，那。
你其实就不用去开美股相关的户头去买 ETF 了。如果是纯要配息不追求资本利的话，那五六算是真的是大家的好朋友。像我们之前讲金融股啊，就是大家不是觉得说美国那几大银行可不可以存股吗？对啊。那我们最后结论就是，其实台湾的银行存股真的比较好。反正只要追求成长，你就去买美国。哦，你要高报酬买美国，那如果你是要稳定配息的话，那台湾其实也不会输美国啦。外国月亮不一定比较圆。那延续了刚刚的话题啊，就是讲到五六嘛，那零零五零跟零零五六在现在台股，尤其在本周最高已经到13000这样的一个位阶之下，其实都已经赚相对的高价了。那之前的邱佑尚老师在我们节目上，他的观点是说买五零比五六还要好，他的着眼的点是在五六啊，比较有一个天花板，他认为说，哎，高点大概就到30，那低可能20是有一个地板，因为毕竟啊，这种高股息的选股或 ETF， 大家很重视那个殖利率，所以那你既然以殖利率为一个基准点的话，那自然啊，这个股价它就会比较有一个天花板，所以他认为0050是比较好的。那古鱼是怎么看0050跟0056？0050跟0056嘛，其实我们以前在投资的时候，我们都跟投资朋友讲一个观念的，其实这跟阿格力讲的是没有什么错的，因为像如果呢，你今天呢、啊，我们讲说年轻人进到市场里面开始做投资，你把钱全部放0056，这绝对是错误的选择啦，错误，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呢，你把时间拉得越长啊，0056跟0050它两个的 gap 就越来越大。好，所以我常常讲说，年轻就是最大的本钱，年轻可以承担最大的一个风险。所以呢，你在可以承担最大风险的时候去买这种高现金型的产品，好，基本上这个投资观念一开始就输了，你知道吗？好，所以我们会跟投资人讲说，你要累积你的资本，哦，0050才是你的选择。好，你今天呢，随着你的年纪上升，哦，随着呢，你可能后面呢退休的想法比较偏多了，你需要比较多的现金来支付日常需求的时候，你才慢慢的往0056去移动。所以呢，我们常常在市场上看到很多消息啊，比如说看到某某投资人啊，突然把他手中的部位全部都换成0056啦，然后呢，你再看一看他的年纪，你会觉得他的选择是很合理的。因为为什么？因为他在那个时间点，他需要现金的比重比成长的比重来得高啊。有很多投资人常常会有一个很奇怪的想法，就是说，老师啊，我投资啊，那个资金不是越多越好吗？成长越多越好吗？我跟你讲啊，记得你讲这观念就不对，你知道吗？你一辈子能够花的钱是有限的。然后呢，我跟你讲，你今天赚到了1亿、2亿，结果你没有花掉，最后是谁帮你花？你如果有吼儿子吼子孙吼，就家里孙吼帮你花掉了。这个有一个名言啊，花得到的才叫财产，对吗？花不到叫什么？叫遗产嘛。所以你如果赚太多哦，最后全部都变成遗产的时候，人生活得多无趣啊！哦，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在不同的阶段应该对投资这件事情有不同的想法。好，不过呢，我们在买50跟56的时候，确实啦，如果是56的话，那确实是有一个天花板、哦、跟一个地板、哦、这个还蛮明显的、哦、各位有兴趣可以回去去看，也蛮有逻辑的、啊、因为是以殖利率为一个考量，以殖利率为一个主要的考量嘛。所以像我们以前只要看到56、啊、我们都会跟投资朋友讲说，23以下就是买点，冲进去买就对了啊。你如果超过29以上的话呢，基本上就卖掉、因为呢29以上动能应该不太能够持续上去、哦、不敢说不会涨，但就几率上低很多了，现在低很多啦、哦、那当然说因为后来突破29到30嘛，就下面就空好小，有没有人说啊就乱讲啊继续往上冲。可是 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台股后来又涨了200-300点，但是呢0056就停在那边，甚至在缓跌了，你有没有发现、哦、我觉得这种东西有兴趣各位自己去研究就好。那50它有一个心理障碍，你知道是什么吗？怎么说？价格太贵啊，不好入手啦、哦、不好入手啦。我跟各位投资朋友做一点分享了，0050太贵这件事情呢，我应该至少听了10年以上有了、哦、你知道吗？50块的时候他也跟我讲太贵、哦、所以呢不能买。60块的时候也是太贵啊，好、哦、不能买。单惹到西藏咖啡杯。去年的时候大概是85块的时候，有人跟我说：“老师，那个0050太贵了，我、哦、不能买。”我今天早上出来的时候，108块，108块。然后我在想说，当初那个80几块问我觉得太贵的人，不知道他现在在心里在想什么。我们因为啊，我们归根投资者做一个分享嘛，我觉得
大盘指数型的这种商品、啊、它基本上有累积的特性、啊哦、所以随着时间它就是会越来越垫高，越来越垫高、哦啊、这种会越来越垫高的东西、哦、只有太晚买的问题、哦、比较不会有太贵的问题，如果真的觉得很贵就定期定额买一买就好了嘛，不是就这样子吗？对不对？好歹跌的时候再多买更多。跌的时候就多买一点嘛。平常觉得有点贵没关系啊，就定期定额给 Gamma Bay 一下嘛。前面 Jenny 不是有讲过吗？你手中要有那个标的物的时候，你才会关心它嘛。我常常会讲说，投资朋友有个很奇怪的毛病，你知道吗？我说老师，你不要跟我定期定额，现在进去买哦，浪费钱。哦，我要等到它跌下来的时候，我再去重压我的资产报酬率。会最好，我跟你讲，之前很多人都跟我讲过相同的话，你知道他们最后都做了什么事情吗？啊、他们最后一张都没有买啦！我跟你讲，整个反弹上去的过程、哦、手上一张持股都没有。其实看错不是错，而是错在你没有认错。啊对啊，那、啊、就什么都没有啊！请问一下，你之前的坚持，结果时机出现的时候，你也是没有行动啊，对不对？所以。投资最好的策略是什么？至少手中要有部位，你才会有感觉。一卷在手，希望无穷。哎、欸，对对对对对对 对, 对，没有错，没有错，没有错。好，那我们刚刚已经聊到了说，哎，零零五零跟零零五六啊，其实这两者该怎么选，跟你的年龄阶段有关啊。如果你是追求、比较成长的阶段，比方说你比较年轻。那可能五零你的配置可以多一点、嗯、那如果是像股鱼现在已经财富自由这么爽了、哦、钱太多的那你就买五六那每个月可以领到分配到的这些股息可以花用的额度 也比较高了。现在 ETF 价钱这么高了、欸、股鱼老师我有没有一些其他的选择可以去看其他的选择吗其实是有的啊你如果觉得零零五零太贵你可以选择那个打六折的啊，零零六二零八哦，你说你刚刚说到入手价的一个问题吗？对对对，入手价，你觉得一百太贵没关系，有个打六折的，打六折的总买得起了吧，对不对？如果你觉得打六折的你还是觉得太贵，没有关系，还有个更便宜的哦，零零八五零哦，零零八五零的话、嗯，基本上它的成分股跟那个零零五零几乎快完全都一样哦，而且它的价格就更低哦，接近三折以上的水准哦，这样子你总不会找到理由就是说我真的是买不下去了。我跟你讲，它组成差不多。其实它的组成是类似的。我们刚才讲说，如果你以零零五零为基准，我们来看它的复制率哈。对，零零六二零八复制率是100%，完全一模一样，连比重都一样。哦，那这个的话呢，它的那个复制率的话呢，超过80%以上、嗯哦。所以基本上也是跟它几乎完全是一模一样的。哦、所以呢，你如果今天真的觉得哦五零太贵哦，那你又想拥抱大盘的话，那其实还有其他的东西是你可以去做的。而且看起来那个总费用率又比零零五零还要低耶。啊、哦，对对对对对，因为它你后来的产品在设计哦，它的给的优惠啊，以及它规模给的一些费用的 discount 啊，基本上都会重新做设计嘛。所以你会发现有时候如果后面有一些。产品设计进来的话呢，比之前设计的更好，那当然你也是可以做这样子的一个考虑、啊。所以现在其实投资人真的就像古鱼说的，非常幸福啦，有很多产品，甚至你现在买的这种类似零零五零的 ETF， 哎，总费用率又比五零还要更低、嗯、哦，那入手价其实也更相对的平易近人，都是大家可以去考虑的一个。标的啦，那最后要来问一下古鱼一个比较专业问题，什么问题？就帮投资朋友问，就投资朋友其实都常常知道说，哎、欸，买 ETF 啊，那 ETF 分散风险啊，然后呢可以不看盘投资啊等等，可是还是难免会有发生像最近啊有一档高配息的 ETF 嘛，大家会溢价去买这样的状况，所以呢似乎啊其实 ETF 虽然简单，但是也没有我们想的这么简单，有没有一些指标其实是你要提醒大家要去留意的？哦，有有，其实指标的部分、哦、我们常常会跟投资朋友做一个小小的提醒、哦、ETF 它的后面最大的原则是它复制了一个指数，所以呢，如果你发现呢、啊、原生指数的绩效不好，那就没什么好谈的啦。那你买的这档产品绩效当然也就不会好啦。对，就是 ETF， 你不要被 ETF 这三个字就觉得啊，弄安转弄喝啊，没有，你还是要看它追踪什么。对对，你要看它追踪什么啊，对不对？你如果追踪的不好，那当然你最后得到的就不好嘛，这是很合理的吼。那第二个的话呢，就是费用率的问题。像刚刚阿格力有提到嘛，零零八五零它的费用率是目前最低的嘛。而呢，我们在投资 ETF 的时候，其实呢。为什么它可以比较便宜？因为很大的一个原因是因为它少了基金经理人，哦、所以呢，它是采用被动式的投资，所以呢，它可以把整个费用率压得非常非常的低。对，我们常在讲说啊，你如果今天做共同基金的投资，
这个费用率啊，随随便便都超过 3%， 甚至我在市场上看过 5% 以上的，哦、好高，惊死人哦！哎、欸，真的惊人。其实 ETF 里面也有一些高费用率的，这个大家要去留意了。你在选择的时候你是要小心的哦，因为像你如果一开始费用率就缴很多的话，那其实你一开始就输在起跑点上面了哦，这是你在投资的时候要特别去注意的。那另外一个的话呢，其实如果观众朋友看今天的一个节目的话，你会发现了，不管是我跟 Jenny 啊，在针对 ETF 这种东西，我们不是只告诉你一档，而是我们告诉你不同的一个 ETF 的产品，而且你有没有注意，这些产品本身差异还蛮大的、哦。因为我们在做什么？我们是在做一个不同属性的一个配置。哦、那今天我们在做投资的话呢，当然说你今天很多人都嘛说嘛，股票飙涨的时候，我希望我全部的身家都压在那一档上面。不可能啦，不可能的事情啦，因为它跌下来的时候你也是身家拼命在下跌啦。我们在常常在讲说长线投资追求的是什么？稳健增长、哦、所以呢你必须要用不同的东西来做一些搭配来获得你的一个效果，就是有一些 ETF 比较进攻型的，对对对，那有一些是比较防御型，比较防守型的。刚刚其实 Jenny 啊提供了很多美股，那股鱼提供很多台股，他们这五档 ETF 其实都有这样的一个特性、哦、跟大盘联动是几乎是一致的、嗯、那也有跟大盘其实是呈现相反走势的这样的一个产品、嗯哦、所以呢 ETF 的其实在投资路上虽然是一个好的产品，但你在深入的研究以及深入的做你的投资的时候，其实你要考虑到使用不同的 ETF 来做配置，这样才能在你的投资路上帮助你持盈保泰、嗯、那如果你想要知道更多理财资讯，记得到 Facebook 和 YouTube 订阅理财最给力，让我们继续帮你的股票投资加点力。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